去连接，否则这个法统就全部都没有了。啊，你好，好，来，我再问了哈。马英九自己讲的哦，他说中国大陆原本不接受中华民国，还把中华民国定位为西行台独。那随着两岸关系演变，中国大陆已将过去和平统一、一国两制的基调调整为防独啊，重于促统。意思是啥？中国嘛，你播呢？对，敢有？不，我讲马英九安尼讲，但是事实上敢是安尼？如果按照是这样讲。那我们要逼他再更让步，不是吗？他会让步的啊！我什么叫防毒，什么叫促统哈？这个从来没有在中国的官方文字上面出现过。中国官方文字也从来没有出现中华民国。连战去的时候，他有说：“哎，这是中华民国的副总统吗？”有这个事情存在吗？是不可能。我觉得马英九是一厢情愿。阿 Q 嘛，一中各表在台湾骗，其实已经行不通了。为什么？陈总统就说过啦，一中各表有吗？胡锦涛如果讲一中各表，我也接受。对对 对，我也吃下来了。胡锦涛愿意讲一中各表，胡锦涛老共是讲说一中各表是我们这边讲讲，你拿回去骗台湾人民用的。我们在国际上绝对没有一中各表，国际上的一中就是中华人民共和国嘛。好，你还在讲一中，其实马英九也看到这个趋势变化，所以他现在不敢讲一中各表，连战的时候还讲一中各表，他现在讲一台各表。为什么？因为他发现台湾的声音越来越大了。前几天不是前一阵中国时报不是做个民调吗？台湾民众支不支持用公投加入联合国？支持七成以上。那如果用中华民国用台湾呢？就发现说支持用台湾的比中华民国还 多很多。国民党有没有看到民调？国民党也看到这个民调了，所以他现在才讲说哦，我不要讲一中各表，我现在讲一台各表。可是我是感觉说马英九你不要骗了，北京共产党不可能接受中华民国的，对他而言。用中华民国名义加入联合国，或用台湾名义，你只要用公投，他都是反对的。对，难道国民党人有回来说，哦，北京接受我们用中华民国名义加入联合国？哦，这个台湾他反对，没有，他就是反对加入联合国，他反对用公民投票，他反对。你不论用台湾或中华民国都不可能的啦。你用务实共和国还是用什么？松紧带共和国，他还是反对。对啊，就是你另外用另外一个国家，伊拢反对啦。我要甲大家讲吼，所以中华民国无效啊。不过你刚刚马英九如果真的他推出了一台各表的话吼，在某种程度买上去看买了标国看买，你也一台，你的表述是台湾是中国的一部分，而台湾人的表述是不是讲台湾就是台湾人的？来去看买看，你的一台各表到底比这边的表还是那边的表比较有道理？是，好，大家人民来算定啊。其实我被问讲，马英九说他既是中国人又是台湾人，我真的心目中不晓得他的中国人占多少，台湾人占多少，对这个较优先。所以我现在搞不懂啊，我认为他的中国人会优于台湾人啊，这是我的判断。但是刚刚这个有讲到说，这个我们用中华台北去委内瑞拉比赛，结果是中国搞鬼施压，所以我们去不得，这过去没发生哦。一个囡啊，安尼拍球，啊，一直赢到尾啊，讲哇，我要出国去比赛啊，竟然敢那是体育鸟，搁是囡仔比赛哦，搁是用中华台北哦。阿强话讲唔好你去呢，你讲这个国家有坏霸无？这个国家有坏霸无？所以我现在问大家了，难道台湾的民意不会流动吗？台湾的民意不会流动吗？流向哪里？独立，不会流向独立吗？你每次都讲说啊，怎么我们照顾台湾人？请问你有照顾吗？那囡仔对细汉安尼训练才艰苦，拼赢，就是为了要出国比赛，人生的骄傲跟荣誉。结果你敢讲委内瑞拉，你不要给我接受哦？请问有这么不人道的国家吗？容易，你来。